一个小广场就是孩子的表演舞台，这里是花莲县秀林乡的原住民少年儿童之家，一共收容了20多位家庭变故的孩子。我们也是给他们教育的充实，来让他们知道平衡的需要，所以我们在他们都时常跟我们在一起，然后跟我们家的小我们小朋友就像小主人去招待他们。慈济志工陪伴儿童之家已经7年，每年耶诞节的料理他们也一手包办。每次我们都用净思料理啊来跟孩子们啊做分享啊，然后主任也很高兴哦，他们也接受哦素食的餐点。而耶诞节少不了的耶诞老公公，这次是由大爱感恩科技来送礼，为孩子送上量身打造的全新衣物。满桌的菜色有咸有甜，虽然是蔬食，但是营养满分。志工也期待让孩子们都能温暖过佳节。台视新闻侦查部志工范吕昭，花莲报道。